们的闺蜜都是百媚千娇，然而我的闺蜜是一群沙雕，沙雕中的极品雕，独领风骚，肉脸肥腿水桶腰，每晚吃夜宵。别人的闺蜜都是百媚千娇，然而我的闺蜜是一群沙雕，沙雕中的极品雕，独领风骚，肉脸肥腿水桶腰，每晚吃夜宵。咕咕咕咕，鸡叫了，嗷呜，嗷呜，太热了，过来，这是星星，啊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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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啵啵啵啵，挤了，肚子饿了，我们去找草来吃，好吗？走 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八只狗，八只狗。我看见海绵了。哎呀，哎呀，走，我们拿去给挤了吃啊。大师，我们的 animal 呢？大师，我们的 animal 去哪里了？我们去找吗？找看看，走。animal， 是吉拉，吉拉，明天我们去找草给吉拉吃，要吗 ？OK， 走，我们走去看一下。啊，那边有一棵也是，走，草啊，啊走啊，找到了。吉拉。Daddy， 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大雁呢？Daddy， 啊，什么？你的 animal。哇，全部跑过来，快点跑！希望你们继续观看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订阅、多分享哦！我们下次再见哦，拜拜。